Hello， 大家好，不知道你们上周五有没有感受到地震呢？我自己是有感受到，而且是震感非常明显。我当时正在上班，差不多下午2点多的时候，我的桌子就开始晃。我当时还想着是不是我吃多了，桐油也花了。然后没过几秒钟，它又开始第2次的晃动啊，然后我就想着不是我吃多了，应该是地震了，所以我就赶紧跑出去，然后见同事他们也出来了，然后我就说地震了，然后有一个同事安慰我说啊不需要紧张，他来温哥华很多年都没有见过有大的地震，对，这种都是小震，不需要紧张。但是呢，这种震感跟我当时在中国经历的那个汶川大地震的震感特别相似。因为我当时也是在教室上课，然后完了后来我就看到那个天花顶的那个灯，然后一直在晃，然后我就问那个同桌，然后同桌说，哎，没有啊。然后没过几秒钟，然后那个灯一直在晃，特别明显，整个楼开始晃了。然后后来回家看新闻的时候，哦，原来是四川发生了很大的地震，然后它震级已经超过7级，然后人员伤亡特别严重，很多建筑对已经是摧毁性的，全都倒塌。所以呢，对这次的地震让我特别紧张，我是来温哥华第一次感受到对震感这么明显的。我前几年就有准备这个地震包，所以呢，给大家做一个参考，看一下地震包里面有一些什么东西呢？对，如果你要准备的话，对，可以看一看。好，接下来我给你们看我的地震包，我买了2个，一个重一些，一个轻一些，一个差不多16斤，一个差不多18斤，这样子。对，这个就是这样背着，背上倒还好，不是那么重。对，我觉得跑都没问题。对，这个是这样子啊。然后另外一个是这样啊，这个稍微沉一点点。就是这样啊，我们看里面有什么啊？我们从第一个开始，从这个包开始，看它里面有什么啊？它这个外面还有一个拉链，这个拉链里面呢有一个袋子，这个袋子呢你就可以放一些你的个人用品，因为它是空的，比如说你的护照啊、ID 啊、身份证件，然后你需要的处方药，然后银行卡，然后现金、充电线、地图、钥匙、手机充电线，这还有眼镜。好，这个对，这个是一个小包，拉链，看它里面有什么啊？好，第一个是你的里面是个人洗护用的，比如说这种纸巾，然后毛巾，还有牙刷、梳子，还有这种一次性的洗脸巾，然后沐浴露，然后牙膏，对，这种的啊，好香啊，真的好香。然后这种口罩 N95的，然后垃圾袋儿，对，可以放，对 ，disposable， 对，这种垃圾袋，还有啥？哦，哇，好贴心，还有这种卫生护垫。还有香皂，还有哦，这还有洗衣服用的，对，洗衣服用的洗衣液。好，哇，这个真的好实用啊，小小的，全都包含了。好，接下来这个包，然后这个是急救包，然后它里面有什么吗？这种一次性的棉签，然后这个是人工呼吸的时候，然后你可以嘴对嘴的，不用直接那啥，把这个放上去，然后完了给人工呼吸。然后这个是绷带，棉签有很多3袋儿。然后还有酒精消毒棉片，但这里面满满的，满满的酒精消毒棉片。然后还有这种止血的bandage，有很多。对，然后这种都是创可贴，很多的创可贴啊。还有啥？然后这种是抗生素，然后这种棉块，消毒棉块，然后还有手套、压舌板啊，还有这种手套，这是手套，然后还有这种抗生素。里面就是有伤口的话，伤口感染。然后对，这个是消毒液啊，猫莫森林生理盐水，这个也是压舌板啊。最后一个还有别针，对，这种别针，哇，这里面还是有很多啊。好，这里面有什么啊？啊，这里面是睡袋，这是需要的雨衣，这个是帐篷，这是可以搭起来的帐篷。然后这个是雨衣，对，这个是雨衣，防雨的。哦，然后完了，这个是热身体的，冷的话 body warmer。然后这2个是这2个是睡袋，有2个睡袋。这就是所有的这个袋里面的。好，看一下这里面，这里面也是对，这里面也是洗漱用的啊，一样对。然后这个是什么呢？这个是收音机呀，对，它是很全的收音机。然后完了。这个是可以亮起来的，对，如果是晚上天黑的时候，然后把这个一摆，然后它就亮了，有的人就可以发现你。然后这个是蜡烛，好，看一下收音机，对，另外一个包里面它也有收音机，但收音机比这个大一些。好，这还有充电线，收音机看一下啊。好，
好，把它关掉了。下，对，小小的一个特别实用。这个是什么呢？哦，这里面有这种手套啊，然后还有这种眼镜，还有绳子，还有记录本儿啊，这种小本子，然后还有笔，你要记录什么都可以写下来。然后还有 multi tool， 看一下，我打开看一下啊，这个是口哨。里面还有什么？啊，还有这种针线、别针，看一下这两个绳子，眼镜放进去，看一下这个口哨管不管用啊？好，这个还可以戴上，戴到脖子上面。哦，这个还有指南针啊，看，好，啊，大声一点会很大声啊。哦，这个很方便。OK。然后这个里面啊是这种小刀、工具刀，各种工具刀可以用的这种小刀，然后这种螺丝用的这种开瓶器，哦，各种刀，大家可以看啊，对，特别实用，好多，这边也有好多多功能刀，好，小小的一个 ，OK， 就这个包里面，好，接下来这个是水和食物干粮。看啊，那水有这么多，12袋的水，这么多。然后这个是干粮，对，它叫 emergency food ration 干粮，挺多的。好，然后还有另外一个，对，里面的东西是一样的，里面也是水和干粮。对，看，也是水和干粮，然后里面有12袋水和干粮。OK， 对，这就是一个包里面可以装下来这么多东西，挺多的。好，我给大家看另外一个包里面装的是什么。外面有个小拉链，可以放一些重要的物品。这些外面都是防水的，那个包外面也是防水的。一下这个包，这个就是说的收音机，这个体积会比那个大好多，是它的2倍。这种，在我的手里，面积它是这样，很大一个。试一下这个收音机啊。1档2档，对，这个是灯，亮度调节，然后求救的，然后这个是Leaning tower of pizza boxes. Matin, et je texte mon ami pour me plaindre tout le chemin. 这个，然后我是多准备了电池，因为这个也是可以手动充电的，你打开之后，然后完了这样摇，它就可以手动充电。然后多准备了一部电池，你也可以把电池放进去啊，如果没电的话。好，是这个，然后这里面是什么？口罩，这种口罩，然后这个是雨衣，这里面是 tissue 纸巾，然后这个是睡袋，对，这里面是一个小袋，然后对，有2袋，啊，然后一个小的急救箱，你看这里面有108片，所有的这些剪刀啊、镊子呀、消毒纸巾，然后创可贴。棉签、胶带、手套里面都有啊，给大家打开看一下。它是大概是这样子啊，看里面压舌板啊，然后这种无菌的这种棉块，然后还有冰袋、ice pack、绷带，对，看挺齐全的。好，这是这里面的东西。好，这里面是急救所需要的绳子、胶带。然后这个是蜡烛，这个蜡烛挺好的，这是蜡烛，看，这蜡烛，里面有3个，然后手套，然后这个也是多功能的刀啊，是这样子，它里面也是所有的都有啊，这些小刀，然后开瓶器。都有，然后这边是小刀，然后火柴，哇，好久没用火柴了，真的，哇，看小火柴，蜡烛用的，然后这个是可以放到水里面的，然后起到给水消毒的作用，这里面有很多片，8、2、4、6、8、10片可以放到水里面，然后这个就是帐篷，对，这个是帐篷，这样子，好，最后一个这个是什么呢？小小的口哨。这样小小的口哨 ，OK，
OK， 好，这就是这个袋子里面所有的装的东西啊。好，接下来是什么？这个是干粮，对，这是干粮。还有一袋干粮，2袋干粮，然后还有水，对，这里面是有多少袋水？1、2、3、4、6，对，一样的，这里面也是12袋水啊。然后还有12袋水啊，总共24袋水。里面装的东西还是蛮多的啊。好，这就是急救包，今天我的急救包。哎，好了，对，这就是所有的内容啊。如果你想买急救包的话，对，可以给大家做一个参考。希望呢大家对珍惜每一天，然后每天都快乐平安。好，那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